大家欢迎收看东探花肉蜜，我是五花肉，今天带大家来到了富冈一个很漂亮的小店，叫做海时光。不过千万不要错过，因为这里有点难找，所以大家可以看一下这边有地址。然后里面呢，听说有很好吃的卷饼，而且还有小展览可以看，那就跟着我们一起去看看吧。Hello， 请问是老板吗 ？Hello， 你好。你好，请问怎么称呼？我是 Coral。Coral， 好漂亮哦。没有，不要这样说。老板可以帮我介绍一下你这边是在做什么，然后卖什么的，帮我跟观众说一下。这边的话，我们主要是推轻食，那现在的主食是墨西哥饼。然后我们会搭配像是在地小农的食材跟蔬果，去跟我们的饼做就是结合这样子。对，全部都是你自己制作吗？大部分。很期待，等一下一定要吃一下。好，没问题，等一下。那你可以带我看看吗？你们这边的环境。好，那我们的空间呢？就是我们的空间呢有提供给像是一些小作品的展览。那目前陈列的是一个摄影作品展，然后作者的话他是在绿岛工作近十年的一个，也是跟我年纪差不多的一个年轻人，这样。年轻人，所以你提供地方让他们展览，对，让他可以展出他的作品。那所以他拍摄的那个作品主要都是绿岛的风景，这样。对，所以不定期会换不同人的作品，然后在这边。没错，那也不一定就是局限于要只有摄影，就你可能有画作，或者是有故事，或者是你有任何。只要你可以陈列、可以展览的，都欢迎大家可以过来，都接受吗？接受度很广，没错。那我还有看到这边很漂亮的手作，也是你做的吗？这个的话是邀请朋友来，就是寄卖他的东西。哦，这是朋友做的。对，他是一个阿美族的女生，这样。然后他就是我看过他作品之后，因为我很喜欢耳饰，对。然后我觉得他编织的就是都很细腻。所以就有邀请他来，就是寄卖他的作品，所以这边就是有寄卖物，大家可以来吃东西的话，也可以逛街的感觉。没错，然后有一些就是台东住在台东的年轻人，他们手绘的明信片，这也是台东制造。对，就是他是住在台东，然后他画的一些就是台东的风景啊那些来寄卖这样子，所以进来的时候也可以逛逛，就都可以逛逛这一区，然后再看看展览。没错。好诶，那可以带我参观一下吗？好啊，这边的环境。那带你介绍一下我们的用餐环境。那主要的话是前面这一区跟户外的吧台区。哦，户外有吧台。对，然后我们往里面走，还有一个就是比较秋一点的空间，很不一样的感觉。没错，这里的话呢，就是设计了一个蓝骨头的空间。那这个空间就是一个比较秋的空间，可以让大家很舒服在这边待着，这样。二楼也有吗？我们楼上的空间目前主要就是制作，像是开课程、手作课程，什么？各种课程不同，对，就是也不设限，一定要是什么样的课程，就是只要你的课程是可以一地上课的，那就是都很欢迎，就是来找我们做合作这样子，所以就是不定期都可以看到课程。那上面的环境是怎么样啊？上面的环境会依据课程的风格或主题而去更改它的陈设跟陈列，这样就会跟老师讨论，然后他想要什么样的风格或主题，然后就可以一起把那个空间也打造成跟课程是有相连结的一个环境这样子。对，然后楼上的空间也还有提供，就是像是会议啊，或者你有拍摄的租借需要，也可以跟也可以跟你洽询。对对对，你可以纯租二楼的空间，可能租一天或者是租几个小时这样子。那我等一下可以上去看一下。当然没问题。是不是你们这边有什么修复师之类的？对，我们就即将要开的一场是跟修复相关的一个经济的课程，所以等一下可以带我去。可以，老师今天刚好就是有到这边，就是我们有一些安排，然后你就可以体验看看。所以我等一下可以上去体验修复师他教我们手做的东西。没错，就是我们即将要开的课程。但是上去之前有点饿了，没问题。那就是等一下我们就可以先来吃一下我们店里的食物，招牌食物是不是？对，好，然后再上去体验。好，很期待。那我先进去做。好的。Coral， 这都是你刚刚做的吗？对，就是店里可以吃到这些东西。快帮我介绍一下，看起来很澎湃哎。那我们店里就是目前主食就是墨西哥饼为主这样，然后我们这里就是会搭配的是在地现在季节性的蔬果，像今天的话就是在地小农种的香蕉，然后配甜橙，然后这是龙须菜，我们搭配的是胡麻酱。还有青菜很健康，对，营养均衡，营养均衡，而且也很漂亮，绿绿。然后这沙姜是我们自己做的，你的饼等一下可以单吃，也可以配沙姜吃，会不一样的风味。哦，所以它是沙姜是配饼，对对对，配饼可以吃，因为它单吃调味可能会比较重一点。
那我发现这两个长得好像有点不一样，这个是什么？这个是德式香肠玉子烧的卷饼，它卷起来的那种卷饼。嗯，然后这个的话，我觉得这一款口味吃起来是比较清爽一点的，对，清爽一点的风味这样。大家搭配沙拉酱也会有不一样的风味，就会层次更多。对对对，会就是你可能吃单吃觉得吃到无聊的时候，可以配一下沙拉酱，不一样的味道。那这边的话呢？这个是就是客人都蛮喜欢的，是香料鸡胸沙拉酱，就这里面也有我们自己做的沙拉酱这样，然后有搭配就是我们自己腌制过的香料去腌制过的鸡胸肉这样。都是自己，这边什么都自己，他应该不会是你自己种的吧？不是，他是就是在地小农种的。我想说这么厉害，全部都要自己。但是都是就是台中这边本地的，就是希望可以跟小农一起合作那样子。对，就希望大家来到这边可以吃到在地的食材，然后可以认识他们。像我们之前放过一个蛮可爱的东西，是异豆，就是又称杨桃豆。对，然后蛮多人就是过来吃到就是就是认识了这个东西，这样、哦、反而在你们那边认识蔬菜，对对对，所以就觉得哎，蛮好玩的，蛮好玩。所以每次来，所以大家要记得，就是每次来不一定都是同一种菜哦，对对对对，有可能会是不同，按照当季或者是看小农有什么东西，然后这边就会有什么东西，没错。所以就是每次来就是小惊喜，所以可以来吃很多次，都可能会不一样，没错没错。那可以帮我介绍一下饮料的部分吗？就是饮料这个的话是柠檬洛神气泡，那洛神花是用台东就是台东制造洛神蜜去。然后洛神蜜饯是我们自己腌制的，所以就是又是自己搅拌完，可以那个洛神蜜也是可以吃的，所以这个里面的那个洛神蜜是自己腌制的，对对对对，就是等一下可以一起吃掉这样子，全部都可以吃，对，搅拌均匀就可以饮用这样，看起来很漂亮，有种渐层感，然后气泡的，夏天应该超级适合，对，夏天很棒。那另外我看到一个好像比较养生的那个，这个是什么东西？这个的话它是甜菊，然后香橙茶，是做成热的饮品。甜菊香橙，甜菊的话是甜菊叶，就是上面这个，它本身就有甜味了，所以就是没有再额外加糖了。没有加糖，它本身就会有甜的味道。对对，它的甜的味道就是靠甜菊叶这样。然后这杯子是这边直接杯盖直接可以当它放滤杯的地方，你就可以直接饮用。那这个是？这是这个吗？嗯，对对对，这是让客人可以。计时哦，当然比较不会无聊，很有趣，就等它整个没有了，然后就插好了。对，那你也可以依据你喜欢的口味去调整，就是时间的部分。那里面的那个你说的甜菊，里面就是香橙，香橙的话会依据在地的水果，像是有产香丁的手腕的西亚，就会这是我们自己烘的果干。下去冲成自己，你的时间很多哦，怎么全部都可以自己来呀、啊？对，自己烘果干要很花时间呢、欸。对，果干，要烘蛮久的，对，有可能。但是都是九个小时，在地的那个食材，对，就是尽量可以从餐桌到产地，就是不需要花太多的运输啊，或者是什么。这样子，哇，这也很环保，你们的理念。好，希望大家可以一起爱地球。好，那我现在想要先来品尝看看你做的料理。好的，来看一下味道怎么样。请吃。那我就先吃那个，就是，这是德式香肠的玉子，然后它里面，你可以看到它里面其实有那种。真的是玉子烧的厚度，没有不是煎蛋而已，就是玉子烧的厚度。然后包着饼皮，我来吃吃看。然后里面还有放 cheese， 哦，还有放 cheese。里面的料太多了，没办法讲话。它的风情就是会比较清爽一点点。对。它一咬下去的话，就是德式香肠，然后玉子烧，还有里面 cheese， 跟它有番茄，对不对？新鲜番茄。然后就全部一口，其实全部的料都会吃到，就很满足感觉。然后你刚刚说可以搭配旁边的沙拉酱，自己做的沙拉酱，风味会不会还有一样？那我来试试看沙拉酱，会比较再更清爽一点点。是怎么直接把它这样可以这样可以用着吃，就层次会不一样。就是新的风味，因为沙拉酱是有点酸，一点点辣的。这个沙拉酱夏天吃很适合、欸，很适合，没错。而且跟什么也很搭配，很搭配。沙拉酱搭配德式香肠超搭。对。所以我建议大家可以先吃一口原味之后，然后就一定要配看他们的沙拉酱，而且都是板娘自己手工做的，这种手工做的，手切。那接下来还有你说这个的话，就是香料鸡胸，香料鸡胸。那你小心这上面的，你帮我跟大家分享一下口感，试试看。我吗？对对对对对，自己评自己，要公正哦。我
我自己品自己吗？帮忙跟观众分享一下口感。好的。看起来里面的算是鸡胸肉，可是好像有汁的感觉，不会很干涩，对不对？嗯，因为有放沙茶酱在里面。哦，它这个是里面就放，直接放，所以怕麻烦的人不想要这样搭配，可以就直接选这个手一拿，里面什么都有了。嗯、但它就是因为沙茶酱就是加热过后，番茄会再变成酸一点，所以你跟配这种直接新鲜的又是不一样的味道。对，那我来试试。好，你来试试看。那你小心这上面的粉，就是因为它是有点辣的，所以比较稀稀会有点。哦，它上面还有加辣粉，嗯，就是多一个香味这样子。这样看起来就是很满足哎，里面有点邪恶的感觉。然后里面还有放九层塔，所以它就是会有一个九层塔的香气这样。这两种吃起来口感不一样，不同风情，不同风情，对，风都很好吃，谢谢。那我想问一下，那个 Coral， 你是当地人吗？你长得很有混血的感觉。长得我是就是山东漂，你是东漂过来的。嗯，我是因为就是来这边旅游几次之后，我很喜欢这边的环境，然后跟整个氛围感，所以我就是爱上这地方，然后搬过来。一个决定就下去，哦，好，那我就搬过来。怎么如此勇敢？对，但我觉得就是你想要到一个地方，就是如果你准备很久，你反而就是不会去。要靠冲动。对，对对，如果你有那股冲动，嗯、就是哎，你去了就去了这样。对啊，所以我就是才搬过来这样子。那你搬过来多久啦？就是我搬过来四年多。四年，然后再开这间店呢？海时光这间店呢？大概一年多。一年多。对，没错。所以你是搬过来，然后很喜欢，然后住了一阵子之后，决定要在这边生根，是不是？然后所以开了这间店。很有开店。也是一个冲动，也是冲动，就是来是冲动，所以然后开店是冲动，对，所以大家可以靠冲动，然后去做很多事情，做很多事，然后来到台东生活都不用怕，对不对？没错、就是，对，因为想太多就是真的不会去做了，嗯，对，这是一个，就是我觉得这是一个不变的一件事情。那你店里面的经营呢？就是你当初怎么敢一个就是一个人经营这个嘛？然后你有什么想法？跟你店里之后想要呈现什么，可以跟大家说一下吗？就是可能来这边除了可以吃东西以外，然后还有什么附加的可以在这个店里面呈现？像店里，希望店不是只提供一个餐厅的角色，嗯，然后希望店里就是可以有一些像是一些展览，然后跟一些寄卖。就是希望它不是只是一个纯粹的吃饭的空间，就它其实可以有很多的变化，而且它可以让像是展览啊，或者是手作，它可以让非专业就是在做这些事情的人多一个空间，可以分享他们自己的作品或者是他们的东西，让别人看见这样。讲得很好哎、欸，就觉得这就是这样，而且这样电影很丰富，不会说进来就等餐然后很无聊这样。而且这样其实你可以跟更多人交流，对不对？在台东这样子。没错，就会更加丰富整个场所。没错，等一下，我们就是你说你要带我上去，对，没错，因为我们今天手作课老师就是刚好我们有来安排一些事情，所以你就是刚好可以体验到就是我们即将开的这场课程。太好了，我等一下我手有点笨，但是 OK 吗 ？OK， 老师有耐心。真的齁、哦、好，太好了。那我们就先吃完，就是这边东西，享受完这东西之后，我们就可以上去找那个修复老师。好，没问题，谢谢你，谢谢你。Hello， 老师你好，听说你是修复师，我们两个今天有跟 Coral。今天特地来就是跟你学习一下，然后麻烦你跟大家可能可以分享一下，就是修复古物啊需要注意什么，然后跟我们讲一下材质啊之类的。好，因为其实最一开始会有这个课程，就是希望因为我是修复师，但是有意识到说其实社会大众对这个专业没有到真的非常的了解，完全不懂，对，所以就很想要推广出去，然后那时候因缘际会认识 Coral， 所以就在想。怎么样去做？最好是跟在地，然后跟一些传统的技艺有一些结合。然后我们那时候 Coral 就有说，其实在这附近的海岸，有一些地方可以捡到像这种就是海玻璃的材质。什么是海玻璃？就是它其实就是海洋的废弃垃圾啦，就是以前的，哦哦、像这个颜色就是海皮，海皮根。对。
然后所以我们就觉得它其实是算是一个价值上面的转换，就是它原本是垃圾海废，对，海废转换的概念跟修复蛮像的，就是文物为什么需要被修复，就是它自然而然它从被创造出来之后，随着时间它一定会有自然的老化，或者是随着使用啊有可能被摔到啊被碰到，或者是空气污染，或者是像庙宇里面的文物就有可能是有一些油烟会慢慢罩覆上去，那修复师就是把这些不好的因素拿掉，然后让它稳定下来，但同时是保留它原有的老化后的质地。所以我们今天要学习做的就是利用那个海玻璃，然后跟那个经济的技法，然后把它做成小饰品，是不是？对。那再麻烦老师教学一下了。传统的经济它用的是生漆，可是那个材料它完全干燥非常长的时间，所以我们因为要结合这次的课程，就把它换成了比较现代，然后比较快速干燥的材料，就是 AB 胶跟快干。那粘合之后，我们再会用那个金粉，金粉就是再把它的边缘上漆，像这边就有它一个一连串的步骤，就是我们先选好我们想要拼接的方式，哦，自己选颜色，对，然后我们后面会像这个的话是这个是成品，就是我想要它最后有一个金边，那我们就是用胶去把金边原本想要就是我们想要上金粉的地方都先上胶。上完胶之后，我们再上金粉，再上金粉，然后最后再把这个粘上去，粘上去，它就变成一个很可爱的饰品，而且是独一无二，因为就是形状都不一样。我现在有点难选择，太漂亮了啦，每一个。还是你就做类似这种形式的，好，那你就选一片就好。我太贪心，选择障碍，选一片就好，是不是？对，好，那我就选这个你刚刚说最特别的这个那个蓝色，好。接下来就要做调胶的动作 ，AB 胶，所以我们需要控制它的量是1:1。哦，还要尽可能的1:1，因为它、如果不是1:1，会影响到它的干燥的时间跟粘着的效果。然后你会搅拌到它变得比较偏透明色之后，我、要搅拌它。对，现在其实差不多了。然后它的干燥时间是。它有两个阶段，第一个阶段是5分钟，所以你要在搅完之后要在5分钟之内把它粘起来。那就是带一些胶，然后你要跟你的玻璃片，就是保持一点距离去上，会上得比较漂亮。然后你一边上的时候，就要一边想到说，我最后呈现的效果，因为你是可以控制它的厚度的。哦，所以可以控制它的厚度，就可以知道那个量。对对，就是你想要比较圆弧的，还是比较有保留这种它原本的形状，就看你怎么上那个胶，对，然后决定。然后因为只要有上到胶的地方，等一下金粉都会上上去，所以蛮耗眼力的一个步骤。哦。然后我们这个胶就是保留，因为我们可以测试它的粘着的到哪个阶段，它的干燥程度，像现在。你这样拉，它就一定会看细，就是它开始。它现在还可以用吗？可以，但是它会越来越丑，因为越来越不好操作。Pro 怎么了？选择性很多是不是？还在挑？还是你要做100个？你感觉我看你那些量好像有点贪心哦。很难比，是不是？什么都想要吗？什么都想要。所以他才要每天都要去剪，对，真的是拾荒。会不会最后你的那个耳环变这么大一个？太多了，一直前伸，我可以转身。然后因为上金粉，我们要判断它的干燥时间，不能说任何时间上，它会影响它的成色的效果。那怎样判断它多干了可以上？所以就是一个是我们刚刚保留的胶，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可以用竹签，就轻点有上胶的表，感觉它的那个成型的程度，对，所以要到怎么样就有点黏，有点黏，但不会被牵丝，这样就是正好的时机，牵丝就已经可以就是用那个金粉了，对，现在这个时间就很刚好 ，OK， 所以我们来上金粉。然后金粉因为它非常非常的轻跟细，所以我们接下来动作要非常的轻柔，
不，如果很粗鲁，它会怎样？它会金粉会直接消失，我就会消失。好，然后因为我们用的是纯金粉，所以你可能贵，对，好，也不能突然打喷嚏，这样害我对不敢，好像不敢讲话太用力。对，稍微按压一下，然后因为它很宝贵，所以我们可以在它的上方，是吗？哦，不要让它掉落。对，就是在有胶的地方按压，前面先按压，然后量上的差不多之后，我们再做抚平的动作。哦，这样子，你会发现它上色哦。对，老师，我想要多一点那个金粉，比较专才的感觉。哦，看起来很好玩耶。你会看发现它的光泽会慢慢的提高，上去，对。那就是先压，然后刷，压再刷，对，先压再刷，来试试看。但是说轻轻沾一点点就好，对不对？然后我就慢慢的先压住它，之后然后再刷它。嗯，哎，很好玩呢，很疗愈哈。我要把这整个精粉用完，扣入漂亮，等下就扣入没得用。笑不完。完成 ，OK。我好像把整个都涂在柜子里面了。哦，这样很漂亮哎。就看起来就立刻很有质感，然后有那个边框的感觉，很高级的感觉，很高级的感觉，谢谢老师的金粉。所以原来用那个海费，然后去海边捡那个就是垃圾，然后可以透过修复的一些技法，然后把它变成新的，就像新的完全一样的东西，饰品啊，或者是任何你有创意的东西。那我想问一下，就是 Coro 你的店的话，是都会有一些不同东西的工作坊嘛，像好像这一次老师就会来这边教，然后大家可以来报名。对，就是会开不一样形式或形态的手作课程这样。对，但是就没有局限说哦，只能开哪一种的这样。那、就是、不过我就是想要看你们有什么课程的话，我要去哪里知道这些资讯？你可以跟观众说一下吗？可以上我们的 IG 或脸书，就是海时光的 IG， 然后脸书，然后不定期，因为是不定期的，然后你会有很多各种。朋友或者是老师，然后来这边，没错没错。那 Coro 先帮我报名这一场的工作坊，我要跟老师学习。好的，没问题，谢谢你。那今天呢，来到海时光真的是挖到宝，不仅东西好吃，老板很漂亮，然后还有可以做的手作课程。那接下来呢，还有什么有趣好玩的地方呢？欢迎跟着我们一起去探索台东，东探花肉蜜。我们下次再见，谢谢老师，谢谢 Coro， 拜拜拜拜。